嗨，你好，我是龙哥，欢迎来到龙哥爱 Talk 频道。那今天来跟大家谈谈健康资讯。那今天要跟大家谈的就是马铃薯不能放进冰箱里，会产生致癌物质。哇，这是多么可怕的一件事！因为一般我们如果说有东西想要保鲜保存的话，一般都会放到冰箱嘛。那为什么马铃薯不能放到冰箱里面呢？哦，而且还会产生这个致癌物质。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说明它到底是怎么说的它这里面讲的内容是这样子，想一想，当你从市场上将菜买回来之后，你会将它放在哪里呢？虽然大多数的人会将容易坏的食物放进冰箱里冷藏，但有些食物可是千千万万都不能放进冰箱里的哦，因为这个后果非常可怕啊！冰箱的温度会使马铃薯的淀粉转为糖分，除了口感和味道会变差之外，如果这时又把马铃薯丢下锅，那么糖分就会跟天冬酰胺结合，马铃薯内部就会出现化学物质丙烯酰胺，而研究发现丙烯酰胺就是种致癌物质。因此，为了避免马铃薯起化学变化，就应该将它存在凉爽、干燥的环境中，千万不要放进冰箱里哦。分享出去，让大家都知道吧。OK，所以说大家有没有比较清楚了？马铃薯就是不能放到冰箱里面去因为产生这个名词非常练，刚才练到这个结巴OK，那就来跟大家分享这个让大家对这个生活资讯有更好的一个状况不要去让自己得到癌症之类的所以说知道了马铃薯不可以放到冰箱里会产生这个致癌物质那今天的分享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如果说你喜欢这个龙哥爱 Talk 频道的话可以这个订阅转分享那也记得按赞那谢谢各位，拜拜。